时那个客人跟酒店确实是有一些误会所在，但是您如果关于那个从的话，因为那个从的话，因为不是说您所说的，就是您所理解的那种什么从字啊，这些东西的。事情是发生在我们酒店，但是我们酒店已经在处理了。如果真的是我们酒店确实是说有做的不好的地方，我们肯定是会改正的。但是他如果要是说真的是诋毁我们酒店的话，我们也会以法律途径去解决的。